好，说持续带大家来关心整个海葵台风的最新影响哦。我现在在的位置呢，就在宜兰的南方澳跨海大桥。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几年前这边曾经发生断桥的意外。那么现在呢，新的跨海大桥这个已经完成通车之后呢，那么现在呢，因为海葵台风来袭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虽然它逐渐远离，雨势还是一阵一阵的，而且呢，其实整个桥上的风是非常的强的。大家其实可以透过整个桥上的这个栏杆都可以看到已经被强风吹的这是明显的摇晃了。虽然呢，现在海葵台风已经这个减弱为这个轻度台风了，但是呢，它的外围环流还是持续的影响北台湾瞬间阵风可能还是会来到8到9级的这样子的一个强阵风。所以提醒大家如果呢你要外出的话，甚至呢用路人你要开车行经的话，一定都要非常的小心那么其实呢，我们刚在现场还观察到了，其实南方澳渔港的部分呢，旁边就是渔港，有非常多的这个渔船呢，其实呢，在因为台风来袭的关系全部都是加装这个绳索来进行加强的一个固定的。但是呢，还是有渔船发现说，今天其实台风感觉上已经是远离了，但是呢，还是照常的行驶出海。那么在这边还是提醒大家这个台风虽然已经渐渐的远离台湾，但是呢，它其他外围环流的影响却还是在的，千万不能掉以轻心。那么以上是来自宜兰的最新报道，把时间还给彭美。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